欢喜在地新闻继续要来讲，这个扫涂骹的机器人帮忙扫街是真方便，但是若无小心，互走出门，都唔知影会走去倒位踅街咯。台南有网友伫面册来发文章，讲有一台这个扫涂骹的机器人，伫街仔乱扫，请主人赶紧甲领转去。文章一个分享，虽引起着讨论，最后嘛顺利帮这个机器人找到伊的主人。走失的扫地机没有人认领。有网友伫面册po文，影片内面有一台扫地机器人，家己安尼伫街路行来行去，还阁对伫录影民众的后面一直行，嘛好笑，嘛看起来真可怜的模样，就好亲像咧讲主人你伫倒位，发现伊的民众想甲伊带转因兜。热心的民众铺上网咧找主人，引起网友讨论。当就是安尼走的。中华现场发现的民众讲，这扫地机对我家的所在转完了后，就一直对应，猜测失主可能伫附近。刚好跟着那个女生又跟着一直走。啊，多伫这边，一直走。多伫这柏油路在走呢。就这样走跑，从那个转角一直跑到那边。扫地机器人为什么会走来街路呢？家庭业者讲，扫地机器人也依赖基地台，续航力大约是40分钟，伫要无电的时阵，就家己侦测。等去充电座，若是风电源关起来咧，伊就找无等去厝的路。要提醒民众清扫的时阵，一定爱甲门关好势。若无扫地机器人，就会像安尼离家出走。